4年前，梁乐民和陆建清联合导演的处女作《寒战》上映。电影的创作灵感正是来源于美国大选，剧中人物间的对决也有政客式的尖锐和隐忍。故事以一辆冲锋车和5名警员的失踪为切口，牵扯出香港警队的高层角力。负责行动安排的警务副处长李文斌大义灭亲，将幕后主使自己的独生子李家俊绳之以法，并申请了提前退休。负责管理的警务副处长刘杰辉在风波过后正式出任警务处长。然而这一切并没有结束，在当年的香港电影金像奖上，《寒战》勇夺香港电影金像奖9项大奖，被誉为《无间道》之后最好的香港警匪片。4年后，被观众不断呼吁和期待的续集强势而来，《寒战2》展示出其更大的视野，一场更大的阴谋正在渐渐的铺开。Hello， 大家好，我是市长八哥，今天为大家带来香港犯罪电影《寒战2》。刘杰辉接到了一个电话，里面传来了熟悉的声音，正是先前冲锋车失踪案当中的主谋。他报上刘杰辉妻女的个人信息，并以此作为要挟，要求他即刻释放李家俊。香港警队今日上午为寒战行动殉职的高级警司邝志立举行最高荣誉葬礼，警队所有管理层都有出席，特区政府更首次批准警务处的要求，灵车会先经过邝志立生前服务的警察总部做最后告别。举行完葬礼，处长刘杰辉接到了一个电话，他报上刘杰辉妻女的个人信息，并以此作为要挟，要求他即刻释放李家俊。刘杰辉的家人受到了威胁，警察立刻24小时保护他们，但是警察只从幼儿园接到了他的女儿，并没有联系上他的妻子。意识到事情不妙，刘杰辉不惜违反例行的条例，提出要在总部见李家俊。李家俊迈着狂妄不羁的步伐走进审讯室，已经退休的李文斌也赶到总部配合调查。刘杰辉说，李家俊是在公然挑战香港警队。李家俊慢吞吞地说，他没有挑战香港警队，他只是抓了他老婆，他是向刘杰辉发出挑战。看到他嚣张的态度，刘杰辉怒不可遏，将李家俊打得满脸是血。站在外面的李文斌看到后，也没有制止刘杰辉的行为。在刘杰辉的威胁下，李家俊报上了一个电话号码，让刘杰辉自己打电话过去，并提醒他一定要按照对方的指示去做。刘杰辉出来后，李文斌申请进去跟自己的儿子聊几句。李文斌拿出手帕递给李家俊，可李家俊对大义灭亲的父亲十分的冷漠。李文斌问他，你和你背后的人要怎么样才肯收手？李家俊看着李文斌，他说，刘杰辉跟你不一样，他把家人放在第一位。李文斌说，只要有我在一天，就不会让你为所欲为。李家俊站起来走到镜子面前，对着刘杰辉打响了手指。刘杰辉按照指示拨通了电话，电话里歹徒拿枪指着刘杰辉妻子，他让刘杰辉20分钟后一个人带着李家俊去交换。刘杰辉问同事有什么建议，公共关系科梁子薇反对刘杰辉亲自去，将李家俊押到总部已经是违规行为。刘杰辉刚刚升任警务处长，各大媒体都在盯着他，如果处长被这帮犯人牵着走，媒体会大做文章。无论如何都不能让刘杰辉去冒险。下属们苦劝刘杰辉一定要冷静，但他却对此异常的坚定。如果连自己的家人都保护不了，那么他在这个岗位一点意义都没有。他决定亲自押解李家俊。临行之前，不死心切的李文斌请求刘杰辉不管发生什么事情，请务必要留下自己的儿子一条性命。上一次他将儿子绳之于法，就是想保住他的命。他是做错了，但是罪不至死。刘杰辉向他保证，李家俊会得到公平的裁决。然后李文斌向刘杰辉请求，可不可以留在总部看着李家俊。刘杰辉同意了。到了约定的时间，刘杰辉开车带上了李家俊前去交换，警队的同仁们则跟在后面进行支援。这时候歹徒和刘杰辉通电话，歹徒让他立刻撤掉后面跟着的警车，否则就废了妻子的胳膊。总部大楼，警察进行追踪歹徒的地址，但是歹徒电话加了逆向追踪装置。刘杰辉伸出手，让后面跟着的警车改道，隐藏的2小队替补跟上。然而歹徒并不好糊弄，他当即开枪打伤了刘杰辉的妻子。眼见妻子已经受伤，刘杰辉方寸大乱，他志气加速甩开了警员。歹徒让他马上去传接。这时候李家俊突然出声，他问刘杰辉，既然收到了上次的5000万贿赂，何时才会将先前答应的关于香港各级行政掌握的保安计划提供给他？这句话令警局总部产生了疑惑。李文斌赶紧提醒临时总指挥的副处长，军心要定。李家俊的那些话只是想混淆他们的调查方向。这时歹徒要求刘杰辉停车，让他们上了一辆闪着应急灯的黑色汽车，车上则放着一个行李箱，里面是一个炸弹。歹徒让刘杰辉前往西营盘港铁1号月台往柴湾方向。刘杰辉带着李家俊和行李箱来到月台，警察也是便衣进行了严密监控，但是地铁人流量太大，
歹徒靠近李家俊，偷偷把手铐钥匙交给他，甚至地铁到达的空隙，李家俊直接撞倒了刘杰辉，还高喊有炸弹。地铁上人们陷入慌乱，行李箱也开始冒烟。警察一边疏散人群，一边抓捕李家俊。李家俊在同伴的帮助下换上了便衣，混进人群中。刘杰辉赶紧将箱子领到偏僻的角落，等候拆弹部队的支援。可是拆弹警员还是晚了一步，炸弹爆炸，警员受伤，李家俊也成功逃脱。好在刘杰辉的妻子最终得救，但是这次的行动可以说是全面的溃败。在记者会上，刘杰辉本人愿意承担所有法律责任，而媒体也对这次行动的合理性以及合规性提出了质疑。一时之间，一直在提倡法治香港的刘杰辉正在承受着巨大的舆论压力。另一边，逃脱成功的李家俊主动找上了父亲李文斌，一看到李家俊就赶紧拿出手机给警局打电话。然而接下来出现的大人物让他意想不到，这个人就是整件事的幕后主使，前警务处处长蔡元奇。原来李家俊一直在帮他做事，以蔡元奇为首的一众高层的部署当中，李文斌是他们理想的警务处处长最佳接班人，甚至连李家俊也是他们将来处长的首选。为了成全李文斌，李家俊在这次行动中变成了通缉犯，刘杰辉则是保安局长的心腹。对于他们这个利益集团来讲，自然是一块绊脚石。在他们安排当中，李文斌的退休不过是暂时的休假，等到刘杰辉下台之后，蔡元奇就会叫律政司出面，加上更有权力的人，全力支持李文斌复职。李文斌不相信蔡元奇和他们背后的人有能力委任警务处处长。蔡元奇说，他们没有这个能力，但是他们有提供人才的能力。他们的最终目的就是要把警队高层，包括警务处长，都置换成自己人。蔡元奇让李文斌好好想想。离开之前，李家俊还送了父亲一副新的眼镜。很快，针对刘杰辉的行动已经展开。立法会上以大比数通过了提议，保安事务委员会主席马卓贤的动议，以权力及特权条例调查警务处处长刘杰辉在整个韩战行动的决策上有没有违反专业守则。这是立法会自1993年以来首次引用权力及特权法调查政府最高级别的官员。律政司司长李永莲找到与自己师出同门的大律师简奥伟出席参与特别调查委员会。李永莲拿着一个古典相机想送给简奥伟，借此趁机游说。另一边的刘杰辉自然也不会坐以待毙，上一次他怀疑警队有内鬼，恐怕还不只有一个，于是他决定另起炉灶。他找到了廉政公署主任张国标，让他帮忙做个沙盘推演。刘杰辉准备在编制之外组一个小队，他邀请头脑敏锐的张国标担任小队的队长。这边在委员会提供的研训时间表上，李文斌是他们的第一位证人，他戴上了李家俊送给他的眼镜。在第一场研训会上，李文斌竟然将李家俊在车上扰乱军心的那番话说了出来，直指刘杰辉有贪污的可能。李文斌的反水让所有人都没有想到，今天这场研训会，李文斌分明有心割裂警队，而这也让警队和大律师简奥伟都深深地意识到，背后一定是有权力之人在操控。简奥伟说，上一代的警察都很要面子，李文斌绝对知道今天他所说的话足以摧毁警队那么多年建立的形象。刘杰辉也分析李文斌的反水，权力、金钱、个人、家庭，他们把家庭划掉，因为他面对儿子都能够大公无私，有权自然有钱，能够动摇到李文斌的必定是一个有背景有辈分的人，而背后那个人很有可能开了一个很优厚的条件，他连推的能力都没有。虽然李文斌在警队的影响力很大，但是在这场博弈中，李文斌和李家俊都是棋子。大律师简奥伟和律政司司长师出同门，委员会想通过简奥伟的威望和法学经验来压制住处长刘杰辉。好在简奥伟对刘杰辉并无太多的成见，简奥伟不愿意当别人的棋子，为了弄清幕后的主使和事情的真相，他也加入了这场行动。刘杰辉和简奥伟分别派人监视李文斌的动向，刘杰辉也派人去探探保安局局长陆明华的口风。大律师简奥伟的爱徒是欧永恩，简奥伟相当于父亲一样照顾他。欧永恩看似文静，但内心非常自信强势。简奥伟让欧永恩跟踪李文斌，然而李文斌毕竟是一线警员出身，他很快发现欧永恩的跟踪，他还调侃简奥伟的弟子都兼职做狗仔队了。李文斌问他想知道什么，欧永恩回答，从来没有一位高官会在位或者退休之后公开陷害自己人。李文斌肯定的回答自己没有。欧永恩问他研训开始前李文斌见了什么人，开出了什么条件，但是李文斌非常坚定的表示自己身正不怕影子斜。他让欧永恩带话给简奥伟，河水不犯井水，不要找小朋友跟着他，如果有什么问题欢迎亲自来问。甩开了跟踪，李文斌就来赴约。原来他们早已经拉拢了各级高层，他们相互勾结，展开布局。这当中不但有接替了李文斌的警队行动副处长，就连调查委员会女主席也身在其中。这个利益集团的头目人物便是律政司司长李永莲。李永莲早已经决定参选下届特区的首长，而在座的各位都是香港的未来。李文斌这才明白蔡元奇是幕后的舵手。政商界蔡元奇已经拉拢得七七八八，但是政府内部他们一定要重新布局。保安局局长陆明华
华正是李永莲最大的竞争对手。只要解决了刘杰辉，他们就可以顺势解决陆明华。为了拉拢李文斌对刘杰辉发起攻击，李永莲说先委屈李文斌暂时担任处长，只要自己顺利当选，就推举他做保安局局长的位置。这个计划可以说是相当的庞大。李文斌问李威廉，特首那么难当的职位你都敢当，你的背后一定有人大力支持。蔡元奇说，无论香港变成什么样子，只要他们团结一心，只会比以前过得更好。他们一起举杯，为了这个伟大的计划。另一边，张国标发现简奥伟本来没打算参加这次的委员会，但突然在截止前15分钟报名。简奥伟跟现任律政司司长李永莲二人都毕业于林肯学院的法律系，他们都当过大律师公会主席。而李永莲不止一次在公开场合说过警队要改革，他怀疑简奥伟、李永莲、李文斌都是同一帮人。刘杰辉决定从李文斌这里开始下手，他派人监听李文斌，然后是大律师简奥伟。很快，第二场研讯会如期开始，刘杰辉亲自到现场接受询问。会上，简奥伟咄咄逼人，刘杰辉不卑不亢。非常时期要用非常方法，然而简奥伟说，就是因为掌权者有权利去定义什么时候是非常时期，所以就算是非常时期，你都不可以用非常方法。刘杰辉说，韩战行动因为廉政公署的介入才可以捉拿李家俊，虽然现在李家俊逃跑了，但不代表他可以永远逍遥法外。刘杰辉曾经公开发表过声明，港铁爆炸事件他会承担所有法律责任。简奥伟说，上一次听证会，李文斌指出刘杰辉在押解李家俊的时候说出的那些话。刘杰辉打断了简奥伟提问，因为他认为不应该在这个庄严的议事堂讨论一个信口雌黄、毫无诚信的疑犯对他所做出全无证据的指控。简奥伟问刘杰辉，为什么这么多人想对付你？刘杰辉认为是因为他的升迁严重影响到某些人的既得利益，他想见立法会跟这帮人说一声，香港不是你们为所欲为的地方。这些话得到了简奥伟对刘杰辉的改观。研讯会后，简奥伟的干闺女欧永恩继续跟踪李文斌。李文斌开车到一家车行之外，蔡元奇一伙人非常的谨慎。李文斌下了车之后，走进车行换了一身衣服，然后离开。欧永恩在车行外面等待，他迟迟不见李文斌出来。这个时候，李文斌被带到了一处隐秘的仓库，那里正放着消失已久的冲锋车，周围则是密布着干扰器。他恍然大悟，怪不得警队一直都找不到警员和失踪的车子。而蔡元奇更是透露，在退休之后，他曾经出任过南非、美国以及以色列的网络保安顾问，人脉非常之宽广。刘杰辉一向自作聪明，警队第3代通讯系统价值5亿4，但警队的内部通讯系统早就被他所渗透。他还调出了前欧记成员，这些人都是95年卧底事件当中的警员，随后隐姓埋名远走他乡，可以说都是李文斌的死士。如今全都回来力挺李文斌升任警务处处长。李家俊说，只要李文斌再往前一步，李文斌这3个字将会改写历史。事到如今，看着野心勃勃的儿子和曾经的下属，李文斌也只能在这条路上继续走下去。此时夜幕降临，李文斌终于回到了车行。蔡元奇安排李家俊今晚凌晨坐船走。离别之际，李文斌在儿子耳边叮嘱他有多远走多远。李家俊拥抱了父亲，李文斌在他耳边轻轻地说，离那些人越远越好，有机会重新做人。一直等待的欧永恩看到这一幕，他偷偷拿起相机拍摄。为了寻找幕后的主使，他冒险跟踪，一直在坚定的调查。一直监听的张国标掌握了李家俊的动向，他联系刘杰辉立即前往。然而蔡元奇他们还是发现了跟踪的欧永恩，心狠手辣的他们立刻在隧道中制作了车祸。欧永恩从车里被摔出来，等刘杰辉赶到的时候，欧永恩已经奄奄一息。他用尽了最后的力气指出了蔡元奇的车。这时候蔡元奇对着刘杰辉开枪，刘杰辉躲进车里顶抗，他趁机穿上了防弹衣，然后打死了几名欧记成员。李家俊拿着枪不断逼近，最后却没了子弹。刘杰辉抢先一步拿到地上的枪，李家俊身中数枪倒地，蔡元奇和其他成员只好逃走。儿子生死未卜，李文斌愤怒地来到刘杰辉面前算账，甚至拔枪相向。如果刘杰辉可以继续任职，那么他就不叫李文斌。就在两人对峙之时，简奥伟也来到了医院。一个是前副处长不正当使用枪械，一个是现任处长不正当使用职权。刘杰辉明知警队监听要经过海关、入境处、廉政公署终审庭，可他连一份许可证都没有。他让李文斌听清楚，他下辈子什么也不干，就招呼你一个。李文斌说他奉陪。徒弟的死对大律师简奥伟来说就是丧女之痛，他下定了决心要和李文斌背后的这伙势力抗争到底。根据隧道里歹徒留下的指纹，警队已经调查得知，93年他在毫无犯错的情况下离开了欧记，95年曾因交通事故身亡。一个死人又怎么会现身香港的枪战？
而且当年欧记的主管就是李文斌。当年警队还有一件大事，政治部解散。刘杰辉认为有人借政治部的移民政策浑水摸鱼，卧底用假死掩饰是警察惯用的手法。就算这帮人离开了香港，一直都有警方的线人费养着，他怀疑此人就是李文斌曾经的部下。如果刘杰辉的假设没错，那么这次李文斌一定会反击。果不其然，他联系了警队的助理处长阿全，让他带头罢免刘杰辉，这样他就能重返警队。阿全面露难色，编制上面他们是可以罢免刘杰辉，但是李文斌要重返警队就没那么容易了。李文斌说，这方面不需要你担心，因为他这次只是退休前的休假。罢免刘杰辉之后，李文斌就升他为管理副处长，恩威并施之下，对方只能同意。他找到了公共关系处的梁子薇，这一招当初刘杰辉罢免李文斌时也曾用过，但是梁子薇不愿违心签字，他将这份文件交给了刘杰辉，但是刘杰辉听后反倒为他着想，如果梁子薇不签字，以后在警队没人服他。刘杰辉特意劝他立刻签字，最后刘杰辉以身体健康为由提出休假，县委及管理层有权联手，以处长之职为理由解除他的职务。但是刘杰辉从来没宣布过香港进入戒备状态，所以编制上他有2个礼拜的时间交接。而文官出身的刘杰辉更是懂得如何更好地利用香港法治，只要在限期之内找到失踪的冲锋车，为韩战行动取得突破口，那么这场仗有机会打赢。此刻，刘杰辉的心腹副处长已经查出了警队的通讯系统，很可能已经被人操控。为了安全，刘杰辉警告他一定要与自己保持距离，暂时不要跟进此事。另一边，欧永恩虽然已经去世，但是他的相机连接了云端，云端里有照片备份。简奥伟从中发现了李文斌和蔡元奇的会面，他立刻把这些东西共享给刘杰辉。刘杰辉没有想到，幕后主使竟然是前处长蔡元奇。简奥伟说，韩战的研学会给了他一个启示，就是有人在利用议会的制度去铲除异己。虽然简奥伟不喜欢刘杰辉的处事方法，但他相信刘杰辉的能力，将这帮人绳之于法。刘杰辉说，要将这帮人一网打尽，现在不是最好的时机。张国标查到，欧永恩出事前曾经在荃湾恒隆街等了一段时间，也在同一个位置李文斌的车逗留了超过30分钟。根据李文斌离开的时间，他们确定了歹徒的半径范围。刘杰辉也将这件事告诉了助理处长阿全，他告诉阿全，自己秘密组织了一个小队，为了安全会不定时的转移位置。现在小队的位置在港大盐东配水库，他让阿全保证他们的安全。果然不久以后，歹徒就对这里进行了搜索，但是搜寻无果后只能返回。而调查小队则趁机操纵无人机对这些人进行跟踪，竟然真的找到失踪冲锋车的藏匿地点。他们派人全天监控这个飞车上，根据无人机拍到的歹徒画面，他们查到这些人都是李文斌以前的手下，全部都有死亡证。刘杰辉怀疑警队通讯系统的供应商有问题。距离移交权力4个小时，刘杰辉下达了有可能是自己最后一次命令，他让李文斌带队去清掉歹徒的窝点，看他能否大义灭亲。李文斌有一个条件，他要求可以自己挑选人手，刘杰辉让他行动内容必须完全保密。在车上，李文斌用手机打字，通知韩孝忠让他下车后找机会尽快通知蔡元奇。韩孝忠发出的信息被张国标他们查到，位置是中环的雪场街。很快警方就包围了废车场，前欧记成员发现情况之后制造了大爆炸，然后驾车逃跑，但最后在警方的重重追击之下，前欧记成员被逐个击毙。李文斌听到对讲机里曾经的手下一个个被击毙，他的内心复杂不已。附上逃脱的最后2名歹徒挟持了一个女人质，闯进了一家便利店。李文斌亲自前来便利店谈判，为了保护李文斌，歹徒隔着窗户，最后向老上司敬礼，然后拿枪指示李文斌，最后被狙击手击毙。李文斌看着曾经的手下死在自己的面前，他心里的痛只能深深隐藏。刘杰辉也展开了警队内鬼的心理，第一个就是这个阿全，第二个是李文斌的助手，那位暂时代理行动处的警务副处长韩孝忠，也因为通风报信落实了内鬼的身份，立刻被控制起来。此时蔡元奇大势已去，准备逃离香港，刘杰辉则赶到了候机室将他堵住。刘杰辉已经掌握足够证据，警队第3代系统就是蔡元奇的私人公司。刘杰辉拿出了蔡元奇和李文斌父子在一起的照片。基于香港的稳定和警队的声誉，在请示完特首过后，刘杰辉说可以有条件对蔡元奇特事：第一，要求李文斌继续过他的退休生活；第二，要求蔡元奇1个月内把所有的通讯系统的股份卖了；最后一个就是蔡元奇永远离开香港。蔡元奇说刘杰辉还不够道行摆得平，刘杰辉也毫不客气反击，要是蔡元奇再继续行动，他会立刻开战。最后蔡元奇只得离开香港，韩战行动终于告破，刘杰辉也继续任职处长一职。法治精神香港仍然继续成为国际金融中心的重要基石，警队的每一个决定都不可以成为野心家的政治工具。希望每一个人继续捍卫我们一直坚信的价值观，保卫我们的家。梁家辉塑造的这个李文斌一直是一个悲情的角色，为了保住李家俊的性命，他会大义灭亲，将儿子绳之于法，
然而随着幕后势力逐渐浮出水面，他也发现自己已经被绑架上了这辆权力的战车。智商奇高的儿子缺乏一定的社会阅历，而被蔡元熙等拉拢，成为他们权力角逐下的一枚棋子。自己昔日的亲密伙伴和手下出于义气和兄弟情谊，力挺他重掌警队，甚至不惜使出黑社会的伎俩。而律政司司长的政治势力又使他以保安局局长的高位，他很清楚自己已经深陷权力斗争的漩涡中，试图通过自己的方式挣脱。面对律政司司长的拉拢，他并未明确表态；面对旧日手下的效忠，他也不置可否。同时，他会告诉儿子，希望他走得越远越好，并且远离这帮人，重新做人。面对刘杰辉的滥用职权，他希望重新回归警队掌控局面。在不得不抓捕自己的昔日手下时，密令韩孝忠通知他们离开，希望既可以找回丢失的冲锋车，也避免和昔日手下发生正面的冲突。然而蔡元琪为了其政治目的毅然弃子，终使他既不能保出自己的儿子，也无法救出曾经的手下，这才产生了结尾与手下眼神诀别的那一段戏。尤其是最后那段跟他以前的手下无声对视的画面，实在是令人唏嘘不已。全程没有一句话对白，但传达的感情比数万字的对白所包含的信息恐怕都要多。电影的最后给了李文斌特写的镜头，似乎在告诉我们，故事并没有结束。看完电影，你有什么想表达的呢？我是八哥，下次见。